诸位大德同修，大家吉祥，阿弥陀佛。我们接着上一次的课程，我们一起探讨这个印光祖师所著的《佛化儿童》读本，一起研究这28个德目。主要是从我们学习印祖天下太平之根本，我们有学习纲要初探，谈到这个如何落实家庭教育这一大项呢，有9小点，我们谈到这个第二点，就是自己所作所为有法有责，能为子弟做榜样开始。在望镜还原观有提到菩萨是德，随缘妙用无方德。这28个德目很可能在学生或者孩子一天生活情境当中都会出现，这个时候能抓住这个机会教育点，把这28个德目能够随时来讲说，随缘妙用。那菩萨四德当中有提到威仪住持有则德，这个是身教，柔和直指摄身德是言教，所以身教在言教之前。我们一起学习这28个德目，要先以身教为先，不是学着又想着只是去讲给孩子听，给学生听而已了。君子有诸己而后求诸人，无诸己而后非诸人。这个知所先后有诸己是我们有这些优点的，这样好带动学生，带动孩子。无诸己而后非诸人，我们没有这些缺点了，再去护念孩子学生改掉这些缺点。所以儒家佛家这些教诲也都点明了，知所先后则敬道矣。身教为先，言教为后。那菩萨四德最后是普代众生受苦德，代众生苦要很有耐心陪伴，耐心护念，十年树木，百年树人。一着急没有耐性了，很可能变成揠苗助长了。好，我们之前讲到敬忠，一秉真诚，忠诚忠诚，我们很多的词能够去体会这词中的字，忠诚，就忠呢就是很真诚，不被忘清，一念不生是为诚，
我们的心里啊对对方有成见的啊，要真诚对待他不容易了。忠贞啊，你看这些词都能让我们更去体会忠这个字啊，忠义。忠的人呢，该做的事啊，他会尽力啊。好，一秉忠真诚，不被忘亲，事亲皆物，了无恶心，侍奉父母亲人，啊，待人接物，啊，都是真诚尽力。啊，没有恶心，啊，没有分别，啊，不会变心，恶心就变心了。啊，己所不欲，勿施于人呢。啊，诸位仁者，啊，你们人生过程，啊，有没有因为人家变心了，很难过啊？啊，好几天睡不着觉，他怎么可以这样对我？所以我们很难过啊，我本来要用痛恨啊，我看这个词不是很好。随缘消旧业，不再造新殃。这个痛恨的念头起来，就是轮回心造轮回业啊。我们很不愿意啊，人家啊骗我们啊，对我们变心啊，那我们呢也不要对人家变心啊。其实说实在话的啊，我们一天呢变几次心啊？我们的心常常在变了，所以儒家的心法是忠恕之道，所以忠就是我不能变心，严以律己嘛。恕，宽以待人，人家变心是正常的，不要苛责了。那我们能这样处事啊，那就离真心不远了啊，忠恕为道不远，道就是真心了。我们对任何人事都是用忠恕啊，这个叫积功累德。不用忠恕啊，就是轮回心造轮回业了。这个对我们闻佛法的人呢，此生最重要的事啊，就是处理轮回生死了。所以我们学佛的过程，一听到这个跟往生有关，跟了脱生死有关，这个耳朵啊就变长了，不敢忽略了这一段话啊，这一段祖师的开示。印光祖师说啊，念佛之人啊，必须世世长存忠恕。长存呢，就不能须臾离也，要提起这个心了。心心提防过谦，心念要提防自己啊，犯错就起轮回心造轮回业啊，尤其啊要跟十善相应啊，不能造十恶。心心提防过谦，知过必改，知善必为。方与佛合啊，
这个心跟佛的心相应了。如是之人必定往生。印光祖师只讲了这一句话下来，就给我们保证，只要这样处世待人，又念阿弥陀佛，必定往生。四个重点，长存忠恕，提防过谦，知过必改，知见义必为，决定往生哦。若不如是，则与佛相反，绝难感通了，跟佛菩萨不感应了。好，所以我们存忠恕啊，别人变心啊，我们能包容，但我们自己不能变心。好，从一而终啊，对待家人，对待亲戚朋友。所以师长常常说，学佛最重要的用真心。这句话我们得重视起来。敬忠啊，就是用真心了。止其尽忿，就是期望自己能够尽到力量，尽了自己的本分，不计人之，没有想要别人认可，要别人知道，因为觉得这是我应该做的，不是有什么条件，有什么名闻利养的追求才去做的。岂能尽如人意啊，但求无愧我心呢。所以如是之人堪为是矣，能做到尽心尽力，尽自己的本分呢，这个就世间的表率了，表仪了。好，我们再看下一个十四，守信。信用啊，是人的第二生命啊，这个一定要教给孩子啊。我们也曾经听过不少故事啊。在西方社会，比方你逃票，车票故意不付，被查出来了，这个记录啊是连线的，有可能你再去求职啊，人家不录取了，甚至于你去贷款，人家不借给你了，这第二生命。肉体这个是第一个生命啊，还有另外一个是你在这个社会的信用，民无信不立了，你没有信任信用，你就很难在人群立足了。而且你做了一件呢让人家不能信任的事，你这样要求再求别人信任你啊，就不容易了。我们小时候都听过的故事啊，狼来了啊，这个故事啊，他骗了人了，后面人家就不信了。所以守信之人言不妄发，说到做到。当然这里也是考虑是非宜勿轻诺，苟轻诺进退错。所以要答应别人以前呢，度得量力啊，量力而为。所以古人的态度啊，
答应以前很慎重，不轻诺，答应以后啊，那君子一言呢，驷马难追，答应了再难呢，他一定要坚持他的信诺。所以在商业界也曾经听过，他合约定下去了，赔钱他也做，也不偷工减料，信义为立业之本呢，后来反而是客户觉得他应该是亏钱了，后来一看也是货真价实啊，被他感动了，以后这个生意都交给他做了，他再难还是守信用，说到做到啊，不矜不乏，守信用啊，是我们做人应如此的，不能守了信用，反而觉得自己很了不起的，矜就是有点傲慢的，乏呢，自我标榜了，我这个人可守信用了，几年前怎样怎样怎样，你要小心一点。这个会自我标榜呢，比较不可靠了。他做什么事啊，都是有目的性的了，而不是发自他的良知、真心的了。所以刚刚中也有提醒啊，止其敬愤呢，不计人之啊。你做那个事情都是带有目的的。这个都不真心了，就像守信是要发自良知去守，假如是为了这个我守的信这样我去银行贷款我做什么事才方便，假如是建立在自己的利益之上的信任呢，可不可靠啊？有可能呢，假如他这一次不守信，他算盘一打，我这个不守信啊，可能可以赚到我这辈子花不完的钱哦。你看，称一称，信用跟花不完的钱，要取哪一个啊？那就危险了，所以有很多人他不守信呢，都是他一生没有不守信的记录，但最后一次他可以把自己的公司搞垮，因为可以赚到他花不完的钱呢，说实实在在话，人算不如天算呐。他这么搞了，很可能他的祸就要现前了。小人冤枉做小人，这个财富可不是这么算的，财为五家共有你昧着良心了，那水灾要你的钱，火灾要你的钱小偷强盗要你的钱呢。贪官污吏要你的钱呢，还有不孝子孙呢，就降到你们家来了。败家子要你的钱，那个守不住的。所以守信是本分啊，不矜不乏，不能去炫耀。无信之人，事事皆假。人所厌弃，人家不愿意为伍了，不愿意合作了，不如牛马了。
啊，所以我们自己不能把自己的人格给丢了。啊，仁义礼智信，这是五常。啊，我们得人生呢，也是因为五常的善因呢。啊，我们不能以人生啊行违背五伦的五常的畜生事了。这个才叫自爱了。好，十五，仁慈。仁爱慈悲，心之生机。仁爱和天心啊。上天有好生之德啊，此心欲增，福泽欲生呢。啊，其实所有的德目，我们都是引导孩子啊，命由我做，福自己求。啊，福田靠心根呢。一切福田不离方寸，从心而觅，感无不通。啊，稻盛和夫先生呢，介绍给年轻人的第一本书啊，叫《了凡四训》，啊，让他了解命运的真相，啊，自己是可以改造命运的。所以福田大分三种，恩田，不忘父母恩，不忘我们说上报四重恩，那每天回向啊，这个念恩的心都能时时保持，包含这个我们佛门啊，连吃饭都有功课啊。吃饭以前啊，要先供养佛菩萨啊，然后还要感谢施主啊。所以一般斋堂叫五官堂啊，叫十存五官啊。所以吃饭也是修行啊。会不会修啊，差别很大啊。比方说吃饭不会修行啊，对饮食拣择了啊，一拣择啊，这个分别心就很重了，偏食了啊。所以对饮食勿拣择，你看在吃饭的时候便不分别不执着。师长常常说：“你会吗？会不会修行啊？”啊，那道场在哪里啊？六根接触六尘境界啊，面对一切人事物，念不分别不执着，这会修行了。不会修行呢，在每个人事境缘还有。物质环境也是，你看吃东西是物质环境了，那就会堕落下去了。所以饭前感恩词很重要啊，感谢天地滋养万物，感谢国家培养护佑，感谢父母养育之恩。感谢老师辛勤教导，感谢同学关心帮助，感谢农夫辛勤劳作，感谢大众信任支持，感谢所有付出的人，最后一句还有漏掉的，全部都包了。当然，你当老师的要敏锐啊。比方说饭前感恩词，
感谢天地之养万物啊，感谢国家培养护佑啊，没念那么快，有口无心。所以老师要很敏锐啊，孩子是走形式还是有口无心啊，都要机会教育引导。好，这个是恩田。再来悲田，能够这个仁慈啊是属于悲田。还有敬田，恭敬三宝，恭敬一切人事物，比方说这个一粥一饭当施来之不易，你就不会糟蹋食物，这个都是培福。所以节俭的人呢有福报，甚至可以延寿，因为禄敬人亡，人福禄这一生的福禄花完了，那生命啊该到终点。假如他能活60岁，可是他特别节俭呢，到60岁的时候，他的福报啊还没有花完，他可能会延寿20年。可是他假如花得太凶了，他本来60岁啊，可能他40岁就走了。这个在德育古鉴呢，有一个故事，两个同学啊，同年同月同日同时辰生，结果他们两个人呢，考上比方说考上秀才。这个功名的时间点呢几乎都是一样的。后来两个人分配到教育部门工作。两个那个职称都一样。但不同地点呢结果两个人相约比方我可能不行了，通知一下另外一个朋友。结果后来啊，其中一个朋友啊去世了，那另一个朋友就很紧张了，哎呀，他走了，我可能也差不多了啊，他赶去吊唁了。结果在好朋友的灵堂前呢，也很伤心了，哎呀，你地下有知啊。通知我，我是不是差不多了？结果当天晚上就梦到这个朋友跟他讲了，我出生家里比较富贵，养成了奢侈的习惯，结果我现在福报花完了。你从小家里贫穷，你很节俭，所以宽心你的命还很长。所以教富贵子女比较贫穷的子女难，因为富贵是从小就是顺境了，一顺境就觉得理所当然，不容易感恩。贫穷的孩子呢，你送他个小礼物感激的不得了。富贵人家呢，你送他很好的东西他看一看，放在旁边，连个谢谢都没说。我们当老师也要常常提醒孩子要念人家的恩。要人家送我们东西都是一份心意。我们要感谢，不能挑剔不能连个谢谢都没说我们都是从小没吃过什么苦的，都比较是富贵顺境那就要对峙了从小太富贵了，感恩心就比较弱了
而这个对治自己的习气啊，这个要修行靠个人自己下功夫了。哦，像李炳南老师的榜样啊，人家供养什么，他都先拿去供佛。哦，那这个啊，我们也是对治啊，人家送我们什么啊，我们一定提醒自己。哪怕不能当面感谢啊，一定也要发一个信息或者打一个电话致谢，都要从这些细节当中啊来调伏自己的不足，自己的习气才能转过来啊。好，所以恩田、悲田、敬田，时时存着仁爱心，福泽愈深呢。若无此心，势必残苛、残忍、刻薄了。纵有束缚，纵使过去生修的福报啊，折尽受恶啊，因为太刻薄了，这个福报啊折损的很厉害啊，最后是招来灾厄了。哦，格言别录里面有提到啊，造物所忌啊，造物所忌是上天最忌讳的，曰刻曰巧。刻就是刻薄啊，跟上天的好生之德相违背了。所以待人不能苛刻啊，要宽以待人啊，能包容。那巧啊，就是耍小聪明了啊，自己比老天爷还会算，这个都是忌讳的。在宋朝啊，有两个将军特别明显。你看，当到大将军呢，那过去束缚啊也很厚了。一位是曹彬，一位是曹翰，他们是同样时期的将军。那曹彬呢，我们看历史记载，他要攻南京城了，结果他就装生病了，就跟他下属这些将军说了，哎呀，我这个病啊，只有诸位将军能够治啊。哦，那当将军，当到将军的人都重义气啊，有什么我们一定帮忙了，你尽管说。曹彬就说了，入城呢不妄杀一人，这样我的病就能好。哦，这跟这些将军约定好了。大家想一想啊，南京城可是大城市啊，整个军队都是不妄杀，那多少人的生命呢捡回来了。这个是他在战争当中的态度，护了多少的生命在其中啊。讲一个细节，他有一个士兵犯了错，判了几十军棍，结果曹兵啊说先不打，过一段时间再处罚，记着。后来过了一段时间呢才处罚。身边的干部啊就很纳闷了。将军，你为什么要一段时间才执行呢？就曹彬说啊，他犯错的时候啊刚结婚没多久。
啊，那个时候我打他，怕他家里的人说，可能就是因为娶了这个扫把星啊，才会被处罚。啊，所以隔一段时间呢，啊，不会把这个责任呢，牵连到他的太新娶的太太身上。哇，一个将军考虑事情到这么细致，替他的太太着想，其实也是替他一个家着想啊。哦，所以他仁慈啊，积了厚福啊，啊，不止他自己也很有福报，命很长啊，啊，他的积善之家必有余庆啊，他的孙女啊就做到皇后了。哦，后代子孙都很发达。将军后代啊，能很好的不多，因为毕竟从军又带兵打仗啊，很容易杀害生命的。所以这是很好的榜样。在这个五官当中啊，还能行菩萨道，这不简单。所以上天给予他的这个福泽就很明显了。另外这个曹翰的脾气大，攻城之后啊，很可能会滥杀，他最后就短命了，而且后代也不好了。所以这个同一时期的武将啊，对比就很明显。这个《太上感应篇》里面，感应篇汇编当中都有。这本书啊，可以伴随我们教孩子伦理道德因果啊。而且它汇集的理跟事都非常完整。理很透彻。事呢，有正反两面，学生一听啊，印象深刻。十六不杀生，凡属动物皆有知觉，它都有知觉，有灵魂，贪生怕死，唯命是喜啊，都很爱惜生命。若系顽杀，急杀而死，现身后世决定报复。这个我小时候啊，假如就有学应祖，我看我现在身体会好多了。小时候拿着昆虫在玩呢，就伤害不少生命了。我记得这个报应也挺快的。小学期间爬上树啊去抓那个金龟子，结果就从树上掉下来了。一掉下来啊，这个树下呢就有玻璃片了，一插，你看这个一两公分的这个，我这里有证据在啊，这留下痕迹了，这个就是这个杀生的火爆，哇，幸好祖上有德啊，没有插到动脉，不然这血就喷出来了。这个是反面的现身说法，讲给学生听。那像汇编里面，我们举一个例子。因为这个例子可以说明呢，凡有动物皆有知觉。你说一个蚂蚁有没有知觉？会啊，它会痛的。
他有灵性的啊，杭州有一个妇人呢，啊，性格非常凶悍，啊，遇到蚂蚁啊，啊，比方说在厨房啊，看到啊一群蚂蚁在爬行了，啊，他就嗔恨心起来，就是拿火烧啊，哦，那死掉的蚂蚁啊，无法计算的，啊，然后又常以这个石灰塞住这个蚯蚓洞，可能蚯蚓就活不了了。后来他生一个孩子，还在襁褓当中，才几个月，那刚好呢，这个妇人呢走出房间，后来回来，看到床上一个黑团呢，哇，他就很惊吓去看，他的孩子啊已经被整群的蚂蚁啊咬得变成一个黑团了，死掉了。啊，这个妇人呢痛失自己的儿子，最后也暴毙了，伤心过度啊死了。对，蚂蚁也有知觉哦，现身后世决定报复的。啊，另外一个正面的例子，你看苍蝇很小啊，它也有知觉啊。啊，有一个啊工人啊，他这个。老板啊，他的啊这个啊啊他的主子啊是做酒的啊，他只是服务而已啊。哎，结果呢，他有仁慈心啊。啊，看到那苍蝇不小心掉进去了，他把它捞起来，不然就死定了。这样也不知道救了多少苍蝇了。啊，有一次被诬告，要死刑的，结果这个官员呢要下这个，啊，最后判决了，啊，没事要写上去了。就一群苍蝇啊过来阻止，啊，古人都读古书啊，啊，这因果的这个真相啊都明白，啊，此事啊必有蹊跷啊，就重新调查，啊，就洗刷啊这一个工人的冤屈了，啊，所以都有知觉呀，啊，他报。这个有怨呢，他报怨；有恩，他也会报恩的。啊，那决定报复。好，啊，我们有时候啊，这一生身体不好啊，可能想一想，哎，我这一生好像也没有什么。杀害生命，哎，怎么身体不好？因果通三世，有时候是过去生造的。哦，那这一生啊，被杀的这些动物啊，它是后世这个缘才成熟来报复的。啊，所以我们深信因果啊，不能只看这一生。因为我们能深信因果，我们才能发得出一种忏悔的心，从而才真诚的忏悔啊，才容易化解过去的这些仇恨，再加上我们积极啊放生做功德回向，都能化解掉，精诚所至啊，精石为开。
好，第十七呀、啊，不偷窃。凡有主物，不可偷取。贪小上品，贪小东西呀、啊，丧失品德了。甚至于你全班同学、全校同学都不信任你了、啊。贪大招祸。可能就要锒铛入狱了。偷人之物啊，折己之福，欲得便宜啊，反吃大亏了。不要干傻事啊，小人冤枉做了小人。而佛门教导不偷窃，教导的更深入，不逾矩。别人没有说要借给我们的东西啊，我们不能随便去拿。从这个态度建立起来，好，那当然啊，这个自己家里的人啊，很亲的人啊，这个就要懂得开源啊。不然你回到家里面打开冰箱要吃点东西，妈，这个我能吃吗？问了好几次，你妈妈说你今天是怎么搞的？所以别人没有同意的，家里人就家里的物品都可以使用的吧。当然从另外一个面比方说你的朋友到你家里来他持戒精严那你就可以跟他说我家里什么东西你都可以用啊，不要客气啊。这个就是你是能够替人家考虑到这里那他就很宽心了不然他持戒精严用个卫生纸你不在他得等你可以通知你了，他才能用了。十八，不邪淫，淫欲为害呀，伤身丧志，玩人丧德了，丧志了，玩物丧志了，虽属夫妻呀。亦当节制所以《太上感应篇》特别强调不能淫欲过度这一点呢印光祖师非常感叹就是以前的人懂得节欲所以都是寿终正寝了现在西方东晋很多似是而非的说法让人不懂得节欲往往伤了身了折了寿命了所以古人有说上士就这个品德修养很好的读书人呢这个义房夫妇这个传宗接代的大事办完了分房睡宗室分床同一间房间不同床分床下室义被就盖的被子一人一条这古人对这些是很懂得拿捏分寸因为饮食男女人之大欲存焉要懂得节制若是邪淫更非所宜
古今志士无一以犯之。应主这后面这八个字就提醒我们了，古今仁人志士可以留名青史的人呢，没有一个是犯这个的。那我们现在的目标不只是留名青史了，我们是什么？是要做大丈夫出六道轮回啊！庄身于千古圣贤之列，不愿为随波逐浪之人。往生就是做佛啊，这不是开玩笑的。那更应该要严持戒律啊。古人特别提醒啊，万恶淫为首啊，确实有道理啊。在汇编里面说，淫啊，甚至于胜过杀啊，因为啊，淫人妻女啊，有可能他家里的父母丈夫忍受不了啊，有的自杀了，甚至有的气愤到去杀了对方的全家，这样的例子都有啊。所以这个万恶淫为首啊，古人的考虑啊很深远的。刚好这几天还有朋友还记得一个故事啊，刚好也是对比的啊。明朝有个读书人叫孙道啊，他呢没什么福报啊，到人家大户人家呢也只是抄抄写写，还人家还不请他做私塾老师。结果有一天晚上有一个婢女跑到他房间要进来，他拒绝了他有定力拒绝了结果这个大户人家的私塾老师反而没有拒绝结果呢，这个私塾老师很快就生了重病了，教不了了，变成孙道来担任教师了。结果后来他慢慢的，这个人家很信任他，都把小孩送给他教，他们家境就慢慢富裕起来了。他的叔叔刚好有一天可能在梦中到了阴间，然后就听到了人家在唱这个乞丐的饿死的名单，结果唱到这个孙道就把他改成了有福了，本来他的命是饿死的。结果真的当他到46岁了，因为他命中是46岁当他到那个命的时候确实他们那个地区真的出现饥荒，可是他命已经转了，他后来延寿2季，活到70来岁才走。哇，你看，就拒绝了一个婢女你看他改命了，他的后代子孙都改了。另外一个唐朝叫斐章他还跟呢智者大师的学生谭照法师关系很熟从他父亲到他都有亲近到这个高僧
当时候啊，这个谭照大师还跟他说，哇，你看你的命格很好啊，将来会做大官。结果后来啊，过了很多年了，这个谭照大师又看到他，就很惊讶了，他的面相都变了。他说，你到底啊，有做了什么损阴德的事啊？他说，我应该没有做太多啊。他20岁也娶妻了，所以他说啊，这个后来当了官了，只是没有守住啊这个女色，他自己觉得应该不会太严重啊。后来这个大师就很感叹了，哎呀，你这个自己折了自己的福报了，你不止啊没福啊，你还有可能会有灾祸啊。后来没几年呢，他被自己的下属杀了。所以你看，本来命很好的，就因为邪淫，最后遭了恨祸了，恨死了。好。现在的社会风气啊，一定要从小教孩子不能邪淫，先入为主重要了。假如他小的时候你没教他了，一去这个初中高中那种风气又影响他，就麻烦了。好，所以幼儿园老师、小学老师啊，能把这个德恨给孩子扎下根，这个积的阴德很厚啊，功德无量啊，因为少成多天性哦。好，19，不说谎啊，言为行表，是本心术。言语这个行为啊，言为心生呢，所以根源呢还在我们这一颗心上啊，心既不真呢，行何能正呢？所以望而后生呢，切勿妄语。要不妄语啊，也得从心地下功夫啊，心要正啊。妄语两舌，其语二口啊，造这些业啊，有可能受报在地狱是拔舌地狱了。所以从小让孩子看看地狱变相图啊，这个帮助会很大。当然你不要放太多很恐怖的，放到孩子做噩梦，最后家长都反感，大家那个度啊还是要掌握好，也要看着孩子的表情，不要都惊恐万分啊。他有一种敬畏心就好了。我感觉我们现在当老师也不能矫枉过正啊，过犹不及啊。这个我很感谢我在高雄成长，我们高雄有个春秋阁啊，有龙虎塔，那个龙虎塔里面呢，把地狱景象啊画在那个墙壁上，所以我们小时候进去印象很深。好，所以望而后生，切勿妄语。
口是心非终无结局。你骗人家一次两次啊，人家不是傻子啊，不会一直被你骗的。日久见人心了，你就不能在人群立足了。好，那我们听师长说啊，佛陀生生世世不妄语啊，这个舌头伸出来可以把脸盖住。三世不妄语啊，舌头可以舔到鼻尖。哎，这个可以，哎，这个做教学用，啊，让同学们啊，一般啊，像我那时候教书35个学生，哎，说不定有哪个学生真的舌头可以舔到鼻尖啊，哎，你就可以马上印证了。你看这个同学一向守信用。人他一生 他的特质啊，都有带着前世的习气的。他三世不妄语，哇，就可以表法出来了。哦，那同学会印象深刻了，我怎么差这么长啊，差这么远了。哦，他还印象深刻啊，我前世有这个习气，这一生也有啊。他就会引以为戒了啊！好，二十啊，不吃烟啊，烟具勿吃啊啊！其实这个可能就包含啊这些吸鸦片呐、吸香烟呐、都在里面了，都不能吃啊，以伤卫生。伤健康了，口气常臭，熏天熏人，鸦片香烟其毒极烈，啊，花钱买害，吃人可怜，这些东西对自己很不好，啊，甚至于你抽烟呢，全家人都受害了，啊，所以听说有个研究啊，这个抽二手烟的人得肺炎更厉害了啊，因为吸的人吸的吐啊，他尽量吐出来了，那二手烟呢，吸进去都没有吐了。哦，所以真爱护家里人呢，要改掉这个恶习惯的。好像也都有报道，吸烟呢得肺癌的比例啊很高，这些其实啊都可以呈现给孩子看，眼见为凭啊，就记忆深刻了。好。啊，这个我们曾经听过，啊，这个一个太太劝先生戒掉烟，啊，他劝的也很有技巧，啊，他不是说别抽了，别抽了，啊，这种劝法手段呢，啊，有点不是很善巧。他知道啊，这个是关机，看到他先生啊特别爱自己的女儿啊，前世缘分深呢，啊，跟母亲缘深呢转男生，跟父亲缘深转女生，这个都有因缘的。啊，他就有一天啊跟先生聊啊聊啊啊，哎，刚好聊到很自然的情况啊，就说了啊，你看女儿跟你缘这么深
啊，假如他结婚的时候，啊，在这个要拜父母的时候啊，假如我们缺席了，你看那是女儿多大的遗憾呢？哎，他这个先生听完了，就把烟给戒了。哦，你看这个够善巧的吧？啊，讲话要柔软，柔软的人呢、啊、会抓时机呀、啊，劝人要不落痕迹，自然然就带出来了。尤其越轻的人呢、啊，你要越自然。越轻的人越敏感，啊！你还说，来来坐，我今天有话跟你讲。哦，这么露骨，啊，人家马上那个身心就是紧绷的，嗯，今天又给我唠叨什么了？好，这个成年人呢，要给他留面子，啊，自己呢？这个忠恕之道，自己不要面子，严以律己，但是要给别人留面子，这个才是恕啊，宽以待人。好，二十一，不饮酒，酒是狂药，隐蔽乱性，醉则反常，啊，越理犯分，啊，最好。勿吃，免至大喝，聪明智慧，常保清白。啊，五戒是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不妄语、不饮酒。啊，跟五常相应啊，啊，不杀生仁，不偷盗义，不邪淫礼，啊，不妄语性。不饮酒是智，你不饮酒代表你很理智啊，能不要喝了酒胡言乱语，甚至一失足成千古恨，做出没有办法挽回的错事情，所以理智的人他会考虑后果。当然不只是啊，面对酒要理智啊，其实应该面对什么事啊，都要理智啊，我们要有这种敏感度、敏锐度啊。大禹是圣王啊，啊，刚好有人进贡酒，他一喝啊。他就很警觉的，啊，这是后世的，必有人因为喝这个东西而亡国，啊，所以他警告他的后代子孙呢，内作色荒，啊，内好女色，外作情荒，啊，喜欢打猎呀、玩乐，啊，干酒，就喝酒。士音啊，喜欢听靡靡之音啊；俊宇雕墙，喜欢住这个豪华的宫殿啊。有依于此啊，未获不亡。刚刚提了六点呢，有一点呢，就会亡了啊。所以这个节制欲望。重要了啊，在汇编当中啊，举到《大智度论》谈饮酒的过失啊，总共有32点啊，哦，这个可以念一遍给孩子听，哇，这么多害处啊！啊，我们
啊，举前面几点来看，第一个财物虚值，啊，那酒也挺贵的，钱财都耗掉了。第二，重病之门，喝酒伤身呢。三，斗争之本，喝了酒乱性了，跟人争吵冲突都有啊。第四呢，裸露皮癣，同于牛马，喝了酒不守礼了，这衣服脱，就是失了理智的，袒胸露背的，就很难看的。提了很多，身力软弱了，心智迷惑，智慧蒙蔽，不知敬父母，不知敬鬼神，真的喝了酒之后确实是这些状况了。好，在汇编当中举了一些例子，比方说这些大官去见皇上，结果一开口都是酒气呀，皇上觉得他不值得信任，都降他的官职。这里也提到闽南一带有个读书人叫刘某，姓刘平常呢行为都非常端严，而且他学生很多然后常常都跟学生勉励他们要戒色。结果有一天喝醉了，居然跟朋友在争一个妓女醒过来之后很后悔没有脸去见学生了。结果闭门三日不出门，然后呢集结古今受到酒危害的这些例子，然后来自我警策，把这一本书名叫《百悔经》这个读书人挺可贵的他忏悔的方法很积极编了这一本《百悔经》来赎自己的罪过劝更多的人当然人非圣贤孰能无过过而能改善莫大焉而这个故事也提醒我们要在学生面前立性是不容易的要失掉了是很容易的另外有一个江苏一带的读书人叶某他平常呢这个孝悌做得特别好人家都称他孝子有一日喝醉后居然跟弟弟吵架了父亲出来劝解他他既然呢因为喝就醉了嘛既然讲了几句对父亲不恭敬的话结果他五更这个天快亮了他醒了他的太太就把他最后的情况讲给他听了他悔恨欲绝赶紧到父亲的房前磕头痛哭流涕求他的父亲原谅他。跪了好一阵子这个父亲的怒气才消下来了。所以这两个读书人平常得恨都挺好的都不免因为喝了酒行为乖张
那假如平常就没有这样的德行啊，还很喜欢喝酒啊，那就不知道会闯出什么祸来了啊。所以酒名祸权呢，还是讲的很有道理的。好，好，好，那当然，佛家都有开源啊，开车吃饭啊，比方说年龄很大了，哎，这个血液循环不好啊，这是可以开源的啊，啊，我们活学活用啊，不能学的死板了。二十二，不赌博啊，这个赌钱博弈上至失时，人呢、啊、陷到某些嗜欲里面去啊，真的就没什么志向了，甚至于根本就提不起责任感，提不起本分了，玩物丧志了。然后你看那个赌博啊，打麻将打一整夜的，可时间多浪费啊！哎呀，打一整夜可以念两万声佛号是吧？几万声佛差别太大了哦，而且那个很伤身啊，熬夜在那里赌博，哎呀，真是太愚痴了。啊，专心于此啊，正是气宜了，会悟了很多事啊。有限光阴，送之而息呀、啊。啊，寸金难买寸光阴，居然就这样赌博玩乐啊，就给他葬送掉了。啊，而且还要破家荡产，罪无了期呀、啊。这个要跟学生讲啊，你找对象啊，他假如会赌博的啊，你要啊保持距离，以策安全的、啊。哇，那个会赌博啊，那不止害了自己啊，可能祖上的财产通通都败光了。有时候拜到这种程度了，他还是不改啊。你看你嫁给这样的先生，你就苦命了啊。啊，当然可以举例子啊，这个当地啊，假如有这个例子就可以举给他引以为戒的啊。好。啊，二十三，不奢侈。奢侈夸富，买货买贱啊！君子下看，就奢侈的人，有涵养的君子啊，人家觉得哎，这样的人不值得交往啊！盗贼来劫，奢侈的人赶不到有德行的人来交朋友，会赶什么来？赶盗贼来了，其实这样奢侈啊，孩子看在眼里啊，最后会败家产的，啊，这南部，我现在讲地点呢，啊，都不讲具体的，啊，台湾南部。因为讲的太具体了，怕有些人生烦恼。哎，怎么讲到我住的地方了？不恼害众生啊。有一个在企业界也颇有成就，他的财产累积到20亿啊，不少了。买个房子1亿呀、啊，
哎呦，你看你住那个1亿的房子，这个盗贼看了会怎么样？想方设法啦。所以人世间的缘都是感召的哦。你败家子也是自己感召来的啊，结果那么会花钱呢、啊？后来他中风了，他两个孩子在他中风的一年之内啊，把20亿全部花光了。请问大家，事情结束了没有？不能结束啊，他孩子已经花习惯了，他的苦日子才刚开始啊。除非他的孩子啊去上道德讲堂，不然他没有转变的真上缘啊。所以各地办道德讲堂，这是功德无量啊。就有可能让浪子回头啊，那就金不换了。好，那布衣蔬食啊，圣贤仪式。这个圣贤啊，有涵养的人啊，他们都是啊安贫乐道，乐天知命啊，这个精神生活不断提升，物质生活啊自然淡减少啊，所以布衣蔬食，圣贤仪式。现身后世，人各取则，都以他们为榜样了。啊，我们比较熟悉的啊，晋朝石崇，他很奢侈啊，都在那里跟人家比财富啊，最后啊被人家告。这个整个家族啊都受牵连，就死得很惨了，这都是因为奢侈夸父买货买贱的。好，我们看24，不傲慢，傲慢轻人，时至成短，名人之一，学养俱寒。人家明眼人一看我们傲慢，这个学识涵养不可能高到哪里去了。荀子有说啊，百世之臣必在敬之，其败也必在慢之。事业能发展起来，恭敬，你看服务人很恭敬，那败了就是开始傲慢了，就要败了啊。学业也是这样啊，恭敬学问啊，越积越厚了啊，觉得自己学得很好了，了不起了，傲慢了，这个就上不去了。重道甚位，犹不轻人。孔子是我们的榜样，他是至圣，他不轻慢人，甚至于是相陀才7岁啊，习仲尼师相陀啊。既然孔圣人都不轻人了，我们怎么可以轻人呢？所以绝无凡圣的念存于心，绝对不会去傲慢的，都是谦卑待人，谦受益。好，那这个傲慢呢，还是要用中恕之道，别人有慢我们能包容，自己一有慢呢，赶紧
二字。在佛门啊，《法华经》里啊，有一个常不清菩萨的表法啊，对每一个人都是恭敬啊，每个人都有佛性啊，这样才能奉行普贤行啊。普贤行第一个礼敬诸佛啊，有傲慢就行不了普贤十大愿了。我们是要去极乐世界的，傲慢一定要调伏。极乐世界是普贤菩萨的法界，我们要把频率接上去。25啊，不嫉妒。人有才德，我当赞叹。比于社会，必有贡献。若生嫉妒，是谓愚痴。业报夺辱啊，宿世会失。我们假如嫉妒心太强了，我们宿世的这个慧根呢，也会受到很大的障碍啊。道人善，即是善的，人知之，欲失眠。你称赞人家的德行，人家去效法，你功德无量啊！一嫉妒了，哇，那个折福很大了。所以师长还特别讲了一部经，《发起菩萨殊胜制要经》。可能有观察到啊，师长。讲每一部经啊，一定都有关机，都是在护念我们每一个弟子这一条菩提路啊，能够走成就。像老人家讲《金刚经》，就是看我们虽然在念佛啊，还有太多放不下，那这一部经就是帮我们看破啊。凡所有相，皆是虚妄啊！别当真了。那讲这一部啊，《发起菩萨殊胜制要经》啊，应该是有观察到啊，在道场当中可能会嫉妒他人。那这一部经的缘起就是啊，有一群修行人嫉妒啊，两位。法缘殊胜的法师，结果就毁谤他们，造下这个恶因呢。大家想一想，毁谤啊，讲几句毁谤的话，时间很短啊，可能不到30秒啊。果报呢？堕到地狱啊，1800万年。地狱是度日如年的，1800万。然后又要到恶鬼，又要到畜生，才能够回到人道来。结果他们那一次回到人道啊，听佛陀讲经都听不懂啊，很难过啊。去问弥勒菩萨，弥勒菩萨又把他们带到佛面前来，佛就把这个因果讲出来了。哇，他们痛哭流涕啊，忏悔。所以人要冷静啊，造这个十恶啊，很短啊，后面的果报很长啊。我们在境界当中警觉性就高了，太不值得了，太冤枉了，不能造恶啊。26不偏见啊，人有小智啊，未闻大道，每执己见呢。以为最妙，都不能固执己见的，坐井观天，所见则小啊。若登高山，前见自了。站的角度远一点呢，就会对自己以前的这些固执啊，
就觉得很不好意思啊，很丢脸的。当局者迷啊，旁观者清啊。人有时候固执起来啊，就只是执着在自己的角度啊，还是要啊冷静啊，多听听旁观者的角度。好啊，人呢、啊、要不固执己见的，首先观想观照观照的。哎，父母的话自己听不听啊？啊，兄弟姐妹的话自己听不听啊？这是最了解我们的人啊。假如他们劝我们都不容易接受我，那铁定我们也挺固执的了。啊，没有听过哪个人很固执往生极乐世界的啊？啊，什么都要跟往生挂钩啊，我们警觉性才会高。啊，二十七啊，不迁怒。啊，有富贵人，气量或小，每因服役啊，就不顺自己的意思了，愤怒牢骚，常常会发牢骚啊，就气量不够了，不能容忍了。发牢骚啊，就是起情绪了才会发牢骚。起情绪就是嗔恚心了。一念嗔心起啊，火烧功德林。啊，所以不能发牢骚啊，不然自己把功德放一把火给烧了。哎，难行能行啊。困难越大，功德越大，不要发牢骚。哦、所以李炳南老师说，欢迎困难，欢迎困难。啊，迁怒无益，自他烦恼，造成自己跟他人的痛苦烦恼了。哎，我们自己检讨检讨啊，最近有没有情绪上来了？还把这个情绪延伸到亲戚朋友身上，事后呢还不跟人家道歉，那我们就谈不上修行了。啊，一察觉有情绪了，不要讲话了，哎，先冷静冷静下来了，啊，不迁怒啊，不恶过啊。要效法颜回夫子啊，所以海涵宽恕是无价宝。有容乃大。所以我们进佛门第一堂课啊，是弥勒菩萨帮我们上的啊。第一堂课没有过关了，后面的课就修不了了。大度能容啊，笑口常开才入得了佛门。啊，二十八不耻问，啊，能问不能，多问于寡，济人从己，故先自下。若是无知啊，犹当问人。博学审问，造诣方真。能够博学审问呢，自己的道德学问才能不断提升，才能契入境界。要问别人，开不了口，不好意思。那这个要把好面子啊，要放下。啊，连颜回这么有学问呢，人家都能以能问于不能，以多问于寡，所以德比于上啊，则知耻啊。我们以孔子、以颜回为榜样，
啊，甚至于有时候学生会的我们不一定会啊，我们也可以表一个法啊，比方说啊，我教书的时候，那学生他手这个厨艺还比我好啊，啊，我可以向他请教啊，哎，你这个动作啊，你这些小学的孩子呢，他一定印象深刻的，哎，你就演出来啊，给学生看的。好，好，那今天啊，跟大家交流完啊，这个印祖编的啊，这个佛话德行读本，好，好，那时间到了，就跟大家交流到这里啊，谢谢大家啊，不好意思啊，超了5分钟啊，阿弥陀佛。